OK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 MC 明祖啊，直播间 ID 20802啊，一首神曲《九世轮回续篇》送给现场所有的兄弟们，多多转载，多多打榜啊，多多评论，感谢老铁。你终于不等了，只要你背后那个人，就可以少等一世了。佛说，只要你不等他了，我就等到你了。我涉过黑山白水，经历百劫千难，在我每一次的人生中找到你。那一世你陪将军对着家人耳旁音，你说要用这功勋要换来另一人的心，他等了你这十年换不来的那场缘，今生斗不过天玄，终究只是个红颜。他也曾经问佛神，佛却没开那道门，他的心上每道痕我都是为了你一人，这一切你都不知，只是他的一份痴。他曾经写了一首诗，写了所有的心思，知道自己等不到，但是仍然还想要，想想真是好可笑，我却败给了轮回道。第一世你为世子，他的命我才开始，看着眼前那张纸，问君到底为谁死。第二世你化为树，他是树旁那条路，心上人我在心住，我这份情谊怎能负。第三世你为寒风，他是当前一股城，听着窗外冷风声，喊了一世那阵疼。第四世你是桥梁，他是草木在桥旁，这些泪要一起扛，我了这些苦要一起尝。第五世你化为鹰，他化作了云上冰，隔着云层看不清，但每次都仔细听。第六世你化为刀，他的海水浪滔滔，刀斩活身断了腰，我水却能不让火烧。第七世你就为人，他是人间一道魂，终极那道生死门，层层世事不留痕。第八世你为诸侯，一生征战未回眸，你可记得这金楼，我有人为你摆了头。第九世你就为王，他把人间苦尽尝，泪水划过千万行，你才又是一世皇。他的最后一滴泪赎了你千年的罪，这颗心我支离破碎，奈何总是情字对。看着江寒已变迁，一千年是一阵烟，从未喊过一声冤，只为留在你身边。当了千年这场梦，心脏早已不再痛，今朝什么都不剩，我的可这份情比天重。放下曾经那个家，今却为见这朵花，就是轮回再出发，你却不是为了他。流着泪他在狂笑，一千年的这条道，九生九世才等到，我却不是那他想要。有一天佛来问了，他不等了，下一世你可还愿？这女子想了好久，说：爱鸡巴咋地咋地吧。